画面中可以看到国道上好几辆车撞成一团，有辆车被夹在中间，车头车尾都被撞烂，一旁地上也都是零件碎片，其他驾驶经过纷纷减速缓慢前进。这起车祸就发生在国道一号云林斗南路段，九号晚间八点多，一名邱姓男子开在内侧车道时，一个没注意就撞上另一辆车。当时双方驾驶把车停在旁边，并下来查看损伤情形。这时后方突然有辆汽车高速冲了过来，吓得他们赶紧闪避，也造成三车又撞成一团。接着汽车往右侧推撞到缓慢通过现场另外四辆车，发生七车连环撞。这一事故总共造成四人受伤，其中一名女子送医后伤重不治。事后造成二度追撞的驾驶对警方坦承有使用自动驾驶辅助系统，事发当时不清楚前面有发生车祸才会撞上。至于详细的车祸原因，还有待警方调查厘清。